50% 的月亮虾米，不用解冻，直接坚持内脏，膨胀至0.8公分，连锁大卖场都有大卖。一盒家庭版的里面三度装，一盒卖358块。好，煎完之后膨胀至0.8公分，哪边加？昂来切片，一片就要花你120，两片240，三片360。今天有做活动，什么活动？台风连续假期有做活动，凡是有买一片月亮虾饼的人，送一包酱包。好，来，只有连续假期才有，哪有喜欢？三包不要收你360块，哪边加？傻麻婆，来买不到，剩下半箱再送一片300块，再请一片来。300块叫月亮虾米，浪费，来一个，这边左边有剩一个，两个，300块，300块，前面还剩一盒，等一下，左边右边一份哦，等一下，右边一份，左边四个，1、2、3、4，来酱包，酱包没给拿一个，够，来，等一下哦，右边一个是谁先的？右边，刚好，刚好，来这边两个，刚好没有，这边两个而已，都没有。
我放空，我直接在手里放。500块，主席班就下去，再加一包来，500块叫红肉海花，再放空。500块，来，这样子好了，你家冰箱比较小，你家人口比较少，你家问题比较多，小家庭一次买两包，250就好。买两包250啊。蛋菜肉就是孔雀壳，孔雀壳啊，孔雀行。要看你，来要再过来，他过来一点，他过来一点，他要看你，来要再过来。